看你这里写了说吃了10天的药，咳嗽已经好很多了，是吧？对，好多了，偶尔会有一点点喘，就是就可能说话或者是可能说急了是吧？说急了可能会有一点是吧？最近有头晕发作了？对，我头晕，可能湿气重啊。还是湿气重是吗？对啊，那湿气拿吃10天药就下去了，那我不神仙了。但咳嗽确实是好多了。行了，我再给你调一下吧，应该我觉得问题不太大了。后期呢，就是你该减肥还是减肥嘛？你之前不是说要减肥吗？对，本身减肥也是化痰祛湿的一个方法，化痰祛湿呢也能帮助减肥，它是一个良性的循环嘛，我觉得问题不太大。主要是我中午吃完饭之后困完了就头晕，就头晕比较明显。你这就是痰湿嘛，困倦伴有头晕，就是很典型的痰湿嘛。因为这个喉咙这个异物感还是有是吧？没有以前那么强了。有荨麻疹。荨麻疹，月经没什么问题吧？量少。我看正常。有的时候我会有点，就是类似于我不知道是不是叫心悸，就有的时候就会有点紧张。正好一起调一下，有点点心的阳气不足，按照我们中医的说法，因为心的阳气不足，所以呢痰湿就容易去冲它，因为痰湿是属寒的嘛，因为阳气不够，它的抵御能力就偏差，所以呢它就容易受到这种刺激，它就会蹦蹦蹦蹦蹦。那这次呢加了一点点这个温阳气的，那应该就会好一些了，好吧？行，那就这样先，还有什么问题吗？大家好，我是邱超平医生。那么在感冒以后咳嗽的人其实还是不少见的，有一些人他的咳嗽呢，其实好像也不是很多的痰，但是呢总是有气往上面冲的这样的一个反应啊。我之前的视频里面分享过，以感冒以后咳嗽的全方面的一个治疗方案啊，包括西医的也说了，中医的也说了，说的挺多的，大家有空可以去参考一下。今天的这个案例啊，前面这个视频呢，大家也看到了，主要也是感冒以后的挺明显的一个咳嗽，同时呢，它伴有这个梅核气的一个表现，所以呢，我就给他用了这个舒子降气汤啊。舒子降气汤呢，也是挺经典的一个处方了，只不过它不是出自于《伤寒论》啊，它是《伤寒论》之后的一个舒子降气汤的这样一个处方。那当然，为什么专门提一下《伤寒论》呢？因为我认为舒子降气汤是在《伤寒论》的半夏厚朴汤的基础上去发展而来的，它可以认为是半夏厚朴汤的加强版，对于咳嗽啊，对于一些气急上冲的一些咳嗽，它的作用是很好的，包括不管你有痰还是没有痰它都能够起到一个很不错的作用。尤其是很多人那种咳呢，像是气咳，就是一股气冲上来，咳咳咳咳咳咳咳那种。那同时呢，可能身体还比较虚，专业的中医的术语呢叫做上盛下虚，就是上面的气呢很盛很饱满，一直往上冲，一直往上走。那么身体下面呢，感觉又有点腰酸膝软感觉整个人的下面的底子又是脚很轻浮的这种感觉头重脚轻的这种感觉。那么这种情况呢，用舒子降气汤确实效果还是很不错的。包括很多人所说的这个上热下寒上面特别容易上火，身体下面呢有容易怕冷手脚冰冷那屁股冷等等这些问题我都用舒子降气汤治过。感觉效果确实还是不错的所以呢，中医在辨证准确的情况下，治疗效果确实还是挺好的。我们在这里呢，就扩展说一下半夏厚朴汤跟梅核气之间的关系伤寒论里面呢有一句话叫做妇人咽中如有炙挛，半夏厚朴汤主治。为什么要特地强调是妇人呢？就是女性，因为本身她的生理特点就是比较容易多思多虑比较操心的。那么它就更容易出现这种梅核气的表现。妇人咽中如有炙挛，就是一个女性她的喉咙中间呢，好像有一块烤肉，炙挛就是烤肉好像一块烤肉这个吞不下去，咳不出来这个就是现代很多人这个。我不知道你们看广告应该都看过，它就是一个慢性咽炎的一个表现。那我们中医呢叫做梅核气，它呢你感觉这里有一个杨梅的核。堵在这里很不舒服，总想把它咳出来，又咳不出来，甚至有些时候你想咳用力把它咳出来，甚至会咳到有点想吐，这个叫做梅核。但为什么又后面一定要加一个气呢？因为中医认为这个是气，它是以气为主的，它其实是一个无形的东西，你是看不到的。把这个喉管伸进去看，它也看不到，顶多就是看到咽喉后面有一点点滤泡。这个就是梅核气，中医认为它是一股气堵在这里，所以呢，它并不是一个有形的一个东西，并不是真的像一个杨梅的核堵在这里那就成了气管异物了，对吧？那其实它不是一个实在的东西，它是一股气，所以呢叫做梅核气这是中医的说法。所以我认为
中医对很多疾病的描述啊，还是非常非常的形象的。那么既然呢它是一股气，所以我们应该怎么办呢？要把这股气给它降下去，疏子降气汤，把这个气给它降下去。它是在半夏厚朴汤的基础上做了强化，前面也给大家说过了，所以呢挺好的。挺不错的一个处方啊，大家有空可以去了解一下，我就不能够说太多。那么我可以再给大家分享的内容，就是我自己在感冒之后啊，去年12月那一波感冒之后呢，我自己也出现了比较明显的这个咽喉中这个所谓的慢性咽炎，或者叫中医所说的这个梅核气的症状，总感觉这里不舒服，有口痰，好像咳不出来，咽不下去。那我自己呢就用了那个，我们不是有那个小青清润茶嘛，就是清热润肺的，然后还有一个小菊快乐茶嘛，就是疏肝理气的嘛。我把这2个茶在一起泡啊，喝的第1天的时候呢，就感觉痰反而加多了，吐了更多的痰出来。我还想是不是喝坏了，后来发现呢，经过那一次增多的痰之后呢，后面就整个人的情况就感觉松解了不少。后面大概喝了有10天到14天吧，我忘记了，时间不短的。然后呢，他这个喉咙的感觉，到现在我已经完全没有了。那么也有一些人按照我的方法去喝了，感觉效果不好，说邱医生骗人。怎么说呢？每一个人的情况轻重不一样啊。像我这种呢，可能是比较轻的，而且我这是第一次，我以前从来没有过这种情况的，那我可能喝这2个茶就能够解决掉。那有一些人他可能本来就是有咽喉的这个情况的，那么他单纯的用这个小菊快乐茶去理气，用这个小青清润茶去这个润肺，可能就不太够，或者简单来说呢，它就是它药效不够强，毕竟还是以养生茶为主嘛，它跟用药对吧，跟疏子降气汤它还是有区别的。如果你用了小青清润茶加上小菊快乐茶，对你的慢性咽炎的这个表现，或者说你这个梅核气的这个表现，它的效果不够的话呢，我建议你先别着急骂我，可以找中医的医生呢来调一下。那毕竟呢，养生茶它解决不了所有的这个疾病嘛，对吧？就解决不了，这毕竟是一个养生茶嘛，不能够赋予它太沉重的一个使命，是吧？梅核气也好，慢性咽炎也好，你放在全世界来说都是一个疑难杂症的。所以呢，我给大家提供了一个可能有效的方案，你可以去尝试，但是没有效果的话，你可以再去尝试其他的更有效果的方案。最后呢，还是简单的讲一下西医方面的内容。这种咳这种呢，它有一点点像过敏性咳嗽，所以呢，有一些平时比较容易有什么过敏性湿疹啊、荨麻疹啊，就是他本身是过敏体质的人，可能在感冒后更容易出现这种梅核气的表现，它这种也是属于一种过敏性的表现啊。那其实呢，有一些人他用那种抗过敏药啊，西药的抗过敏药，比如西替利嗪啊、氯雷他定啊，或者是就是安本那米啊，这些它可能都会起到一定的不错的作用啊，也可以去尝试。那这个就看大家自己的选择了，好吧？如果你对咳嗽这个问题还是有兴趣，可以看看我专门发过一个感冒以后咳嗽的一个视频的。很长的一个视频，你们可以有空可以去翻一下，好吗？今天关于这个案例啊，我们啰里吧嗦说了很多，希望一种观点的分享吧。如果您是健康的爱好者，您是中医的爱好者，我希望以后能够用这种的分析的方式啊，这个天马行空的逻辑来跟大家不断的分享一些内容吧，好吧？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拜拜。